10点吃饭，这也太晚了。没有办法，牧区的春天工作就是这样子。花花在等妈妈，我也快回来给我整好吃的。哎呀，小灰灰长大之后太可怕了，这太大了，太猛了，直接要是跑过来顶你的话，可以把你顶飞。哎呀，还有这俩，一打，别去丢，我捏着，嘿嘿嘿。现在就已经6点了，看我们干完活然后吃饭的时候是几点？具体。我们挤完两个花花，喂完3-4个小牛，然后喂完10多个羊羔子之后，进来已经是7点了。你看，那么请个吃。打，我就坐起来，我就不行。你俩这个是挺对。我怎么最近不是这个脚的皮干了？我操！洋葱。加上洋葱之后真的什么都不加，加一点盐，就普通的那些酱油什么的就可以了，其余的呢就都不用加。这个东西在羊肉里面很提味，非常的提味，就主要是羊肉也好吃。即使是工作到已经很晚了，也坚持吃包子是非常花时间的啊。如果我们在就感觉只有一两个人在8点才能完事的话，绝对会不吃这个，因为他包完吃可能就要10点了，10点吃饭这太晚了。没有办法，牧区的春天工作就是这样子。还好哥哥妈妈我们3个在，他们两个出去了，我还可以揉揉面，然后把馅儿什么的都弄上，然后一起包。都是凭感觉来的，要是我的话，我把这些调料盐还有这个加上之后，就是让它化了再倒进去，一块倒进去，你觉得这样会均匀。但是我妈每次这样做的包子还是特别好吃的，所以我就没再说起。我这么黑吗？我晚上那么黑啊。还那么好，要不说对了呀，黑气，我脑好苦。
送这一天，相信一块让我送对你一路，你们那是都你一路完事儿，完事又一天不啥又一天过去了，一天一天生个的，后面都搞下来了。老师教的，我是教你们教的。当，嘿嘿嘿，薄皮大馅，所以它里面是可以快透出来了，但都没有破这种的。我给你们塞上就进去。嗯。嗯，好好好，哎，新的什么东西都不那不着啊，这那个逻辑就是有汤汁。嗯，맛있어자자리비슷해음나는진짜올때소리에대해듣는거지就是说我们的饮食不太规律，但是就是没有办法，是我们的工作导致的。我们唯一的就是吃一些我们自己家里面的无污染的、特别有营养的牛羊肉来补充一下。其余的绿菜呀、水果呀，这些都是不太实际。反正在春天这一季节来说，反正是不太实际。别吵着了，一起吃饭。